先呢要有一个机器够，哇，这边有一个洞洞。太小了啦，你的头哪有那么小？这么大一个，长的这样子，差不多吧。接下来我们要瞄准线性的瞄准。西瓜。各位，切刀子的人要小心哦。好，照看看，揉出来，出得来。啊，这样可不可以瞄准这个线性高度？现在就是两边要有手可以出来，等一下你先套着。我说要圆形。这边。哇！手要出去。好，这回来给镜头看一下，是机器人。接下来要给伊恩画前面机器人长什么样子。机器人有什么在前面？画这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用这些多的，我们来做肩膀。肩膀，还是你要翅膀？你要肩膀，这样子。来，你拿着，拿好。好像飞机哦。圆圆的要放哪里？这样子，还是这样？你要怎么填？这样，这样。好，机器人出现了。好大！这是我做的，1、2、3，聪明的胖蛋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